下面我们这个进行角球的练习。那么角球呢，分为短角球和长角球。短角球就是通过两个人的配合，把球传到门前进行攻门。长角球就是在角球点把球传到近点、终点和远点，然后进行攻门，两种形式。下面我们先进行短角球的这个配合。首先我们是短角球配合，那么发出来以后球，我们进攻队员首先前点，我们有进攻队员前点负责这一块是你的中间的两个进攻队员，这个区域包括这个区域包括后点的，你们有一个交叉换位包括你往前面做假动作，然后来赢球。球发出来以后，防守队员守门员，记着你的位置要控制整个球门。前点的防守队员发出来以后，如果是配合的话，你要赶紧出来，要造成越位。其他的人看住你们的人，在内线放外线把人看住，还有包括前面弧顶的人要把这个区域控制好好，我们来一次，开始。好，停，好，再来一次再来一次。球传出来套边以后，你们先拉出来，再往外站一点，再往外站一点。你们两个先交叉，对，你们两个先交叉，交叉一下，动作慢一点都可以但是你们防守记着防守队员消极点，防守队员消极点，先交叉一次。球拿了以后，准备起球了，你们再交叉。然后你这个区域你不要进坑，你就到这个区域里面来顶球，把这个区域你们两个把它空出来，让他怎么样进去顶球，这个区域要空出来，听没有？再来一次，短角球开始。打门。OK， 好，下面我们演示一下长角球长角球我们首先是在前点开始，球传到前点，进攻队员首先前点的人要去怎么样抢这个点，把球尽量蹭到中间，其他的人要抢这个点，这个点也可能在中间，也可能怎么样到后面你们都要负责。两个人负责交叉一下后面的人也要抢后点，把每个区域控制好防守队员要盯人站内线，守门员注意力集中前点的往外压，开始。OK， 好，下面再来一次，开始。好，滚上开，通了。开始。来，好球。